好，在今天开始呢，我们先来讲一下各位之前过去用的 Line， 那我今天这个 Line 呢，如果想要装一个电脑版的，要装电脑版的 Line， 有些什么东西要注意的我口头先跟各位讲一下，别忘了 Line 现在呢，在行动装置上的版本都只能装一个。就是同一个手机号码或者是同一个账号，只能装一次。如果我举个例子，假设你有2只手机 ，A 手机已经有装 Line 了，而且是绑的是 A 的 email， 或者是绑的是 A 的门号。你现在想在 B 手机去绑 A 的门号，或者是去绑 A 的 email， 你只要一绑好，你的 A 的资料全部被删，你的 A 的 Line 的资料全部被删掉。然后呢，你 B 起来了之后呢，你也好像是从现在才刚开始建 Line 一样，你之前的很多的通讯录会不见，然后呢，你以前在聊天室或者是群组里面的对谈的话，你也会看不到，会这样子。所以呢，先跟各位讲，行动装置上，如果你都是绑同样的手机号码，或者是绑同样的 email， 或绑同样的 Facebook 的账号的话，只能灌一次。那我先跟各位讲，到目前为止，Line 的这个通讯录，或者是你里面的资讯，可不可以备份？其实讯息可以备份，但是有点麻烦，你必须要跟哪一个人的对话，那个单独的对话的讯息你要背一次，跟第2个人单独对话的讯息要再背一次，跟第3个人的对话讯息又要再背一次，有点麻烦。但是所以现在有另外还有别人在开发这种怎么样子去把那个 Line 的这些，比如说好友名单啊，还有对谈的记录啊，怎么样子很快的可以把它背起来。现在目前有人在写，但是目前我测起来还不是那么好用，所以我们这个以后看看有机会，那个人家开发比较完整的再来跟各位说。那现在呢，另外也建议各位，桌上型你可以灌一下 Line， 桌上型可以灌 Line， 它不会因为你桌上灌的 Line 绑同样的手机号码或那个 email， 它会把手机的清掉，不会。放心，但是手机电脑主要绑的不是手机号码，电脑版本里面主要绑的是 email。所以呢，你今天要灌电脑的那个版本之前呢，先跟各位讲，有个地方要先设定一下，你的 Line 点到其他，像现在各位可以先设，你有没有要灌电脑的这个有没有设定没关系。但是如果你一定要灌电脑的，你那个东西一定要设定 ，OK？ 没有要灌，你设定了也无所谓。来，在其他的个人资料，不是个人资料，对不起，个人资料它直接跳到另外一个地方去了。来，对不起，在设定，我跑过去，对不起。我重来一次Line， 它还在，我顺便跟各位讲一下如果像这个应用程式，你看我点进去，应用程式一直在跑，我可不可以把应用程式强制关掉？顺便跟各位讲，你的应用程式只要执行起来了，基本上它都一直占住你的手机的记忆。所以呢，我常常有时候跟各位讲，各位可能用一段时间之后，你把你的手机重开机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方式。但是呢，有时候像我个人有点懒，不想关掉再重开。那今天跟各位讲，你今天有时候像这种，像你看，我按到后，刚才一直在跑，我按到后，你以为那个程式关掉了吗？没有那个程式一直在记忆体占住一个小空间。所以我要怎么把那个应用程式强制关闭？来跟各位讲，
怎么强制关闭？这个不是移除哦，只是强制关闭，然后记忆体不要再占住那个，等于说那个应用程式不要再占住记忆体。怎么弄呢？在各位的那个底下的 Home 键按2下，或者有的人手机旁边是有那个像2个资料夹的那种感觉，就2个资料两个那个方块重叠的那种感觉。你按一下那个，或者是按 Home 键按2下。那这个我这边按这个没有作用，我直接按手机的按2下。等一下，我刚才按到别的，按2下，怎么都没有出现？或者有的是按久一点，像这样子。我的这个手机呈现是这样子，有的人手机是呈现一排放3个的情况。好，一排放3个的情况。那你看好像我刚才那个 line 它一直跑在那里，然后都不动了，一直停在那个画面不动。我想赶快把它从记忆体清掉，怎么清呢？像我这个，如果各位呈现的像我这样子，一排只有一个横排只有1个的话，我就把这个应用程式按下去往旁边拖。往旁边拖，那但是如果各位是一排3个的，你就按住那个应用程式往上面拖，往上面拖，它就清掉。你看现在我没有 line 了，我的 line 刚才清掉了，有没有？所以我这时候可以回到 Home 键，重新执行 line， 就不会像刚才一直停在刚才那个画面不动。有没有感觉好像重新执行一样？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我跟各位讲刚才我说要设定一个东西的是在，刚才请各位按到其他，然后点设定，之后呢再点我的账号，再点我的账号，然后其中比较重要的就是要设定电子邮件账号。设定电子邮件账号，你要点一下。那像其实我已经有了但是如果各位没有，你就比如说它像我这边应该是变更电子邮件账号，你就点一下，然后把你的电子邮件账号重打，密码打好，按确定。我再讲一次你的 line， 你如果要换电脑版的时候，你一定有一个动作要设定的，在哪里呢？在你的 line 执行起来之后的其他，点其他，其他呢之后再按设定，设定之后按我的账号点进去，之后再按设定电子邮件，然后呢这边就要变更电子邮件，请你就设定一个电子邮件 ，OK， 设定一个电子，那我们就设你手机里面绑的那个 Gmail， 好不好？手机里面绑的那个 Gmail， 我们还记不记得手机绑的 Gmail？ 之前我们有跟各位讲在哪里绑？在设定里面的，通常是像我的叫做账号与同步，有的人会出现的没有这个东西，但是会出现有一个叫 Google 的，你就点 Google 进去。那像我要我的账号与同步点进去之后，就会出现这样类似像这样子的，有一个 G， 然后后面你看我有我的那个什么 Gmail 账号，那就是我绑了一个 Gmail 账号，手机绑定一个 Gmail 账号。手机绑定 Gmail 账号的作用是，如果你把你的联络人备份的话，它就去备份到你的这个 Gmail 上头，同步就同步在你的 Gmail 上面的通讯录了。好，那所以呢，今天 Line 呢，如果你要换电脑版，别忘记你要在 Line 里面的，刚才讲过了在设定。这边切到其他里面的设定，然后切到我的账号，然后设定电子邮件账号。那请各位设定的这个电子邮件账号，请就跟刚才
绑定手机的那个 Gmail 一样，好吗？比较不会有问题。不要说这只手机的那个绑定是绑定 A 这个 Gmail， 然后你的那个什么，你的 Line 却绑定 B 的 Gmail， 那你会搞混，因为如果你有2台以上的手机，就容易搞混。好，所以呢，各位请试，一个是这个，那一个刚才有说要请各位试的就是，如果你刚才执行过的应用程式，你想把它去除掉，不要一直占住记忆体。我说的是占住记忆体哦，不是移除，不是把那个应用程式移除，而是把那个应用程式不要在记忆体一直占住。那你就是按 Home 键，看是轻点2下，或者是 Home 键按久一点，或者是有的人的手机下方有2个长方块叠在一起的那个东西，你也是一样点一下它，就会像我刚才出现的那个情况，有吗？像我出现的这样子的情况，因为刚才有开过，它就占住记忆体了。所以如果你要移除，我说如果它是你是像我这样子一个横排只有列一个应用程式的话，你只要把那个应用程式点了往旁边画，它就移除了。但是如果各位是一排有3个的，一个横排有3个应用程式显示在这里的，请你按着往上拖。但是你看这个我就不是往上拖，我要往右边移，它就这样移除，就这样子移，这就是你过去开过的，但是你没有重开机，它就会一直占住你的记忆体。但是你这样子移，也可以把它从记忆体移除掉，不会一直占住，可以吗？来，各位试这2个功能，请把它试一下。